方大队长，你要查的账这里没有，我带你去，所有的账我都明明白白告诉你。 去哪里？院子里那片竹林。好。一不二十四十，朕不知从何说起啊。您把我叫到这里来，不会也要给我讲历史？ 还有谁跟你说过历史？我在代表国防部调查组，调查北平分行的账，不是来听您给我讲历史。任何事情都有前因后果，都有历史。好，您坐下，我听。纷纭如烟的竹林，纷纭如烟的往事。 扑面而来，望着坐下的姑父方孟敖预感到困扰痛苦自己多年的谜底正在破解。你现在最想知道什么？北平分行的账，北平民调会的账，还有崔忠实的死。最想知道的是，崔忠实是不是共产党？你自己方孟敖。 是共产党。请说下去。好，我明确告诉你，崔忠实同志是中国共产党党员。方孟敖同志是中国共产党党员。 什么？说下去。我是1938年在上海发展的崔忠实同志，加入了中国共产党。姑父是1927年。 不要去打扰你大伯和校长。梁先生和校玉是在说正事，你过来陪我说说话吧。好。
队长，队长，你们两个守着大门，任何人不能进来。是是。牺牲之后，你就带着木兰来找我爸了。我记得您跟我说过，我妈是病死在路上。上级让你来找我爸的。我在等那时候的地下组织，很多人都牺牲了，其他的人都走散了。我一时和组织失去了联系，这才抱着莫兰来到你家。一年之后，组织上派人来了，传达了上级指示，让我留在你爸身边，了解国民党的经济情况。我知道您的身份，我爸那么厉害，十多年都不知道您的身份。中央银行的人都是搞经济的，他们和国民党其他部门搞政治的还有所不同，包括你爹都不想太掺和国民党的政治，可政治和经济从来就是分不开的。好在这期间经历了8年抗战，国共合作，我的工作呢主要就是配合你爸为抗战筹款。后来国民党发动了内战，我和钟石同志才开始秘密工作，从国民党的经济了解他们的政治军事，这期间大量的工作都是钟石同志在做，他在前面替我挡着，我在后面替他把着，可最后怀疑还是落在了他一个人身上。是您让崔叔去航校发展的我，是利用我和孟伟的感情，每次都让孟伟叫崔叔去航校看我。是，所以我爸就不会怀疑您。是，为了不暴露你自己，这么说吧。为了不暴露组织，你们决定让崔叔去牺牲？不是，你们是看着他死，从他被抓到被杀，你和我爸都知道，而且你们去过警察局，你没离开，崔叔就被杀了。我想知道实情。是你们没有办法救他，还是你们决定让他去死？孟浩，事情不是像你想的这样。组织上拟定了详细的营救方案，其中一个重要的环节就是，在钟石同志去上海的火车上组织营救，可是出现了突发事件。薛天英到了火车站，把钟石同志带回了警察局。
组织上冒着我被暴露的风险和我接头，让我劝说你爸出面去营救钟石同志。你爸为了你，为了孟伟和你们崔叔之间的感情，答应了救钟石同志。他一手拿着钱，一手攥着徐天英的把柄跟他谈判，这一点我可以证实。最后的交易是在我和徐天英之间完成，徐天英答应不杀崔忠实，可最后宗师同志还是被杀了。这期间到底是哪个环节出现了问题？你最近一直在追查，应该比组织上了解的更多。组织上也希望听听你了解的情况。现在在哪儿？在何副校长家里。不听啊！你跟我说清楚，你们中央银行究竟是希望我这个方案是赞成废除旧法币，还是要论证币制不能改革？中央银行不是我们的，我们也没有谁能左右中央银行。你我都是学金融经济的，可不是办商务印书馆出身的王云武，他不懂，你我应该懂啊。政府的财政赤字都已经到了40万亿了，没有储备金，没有物资，光靠印些新纸币就能挽救业已崩溃的经济？现在还谈什么经济？中华民国的经济谁能懂啊？只占不到10%的城市经济，却多数掌握在几个人手里。这么庞大的政府，庞大的军队，还要打内战，那些官僚资本家谁肯拿出一分钱来？没钱就印钞票。你管着平津地区的金融，你不知道，这大学教授都在饿肚子，何况那些市井小民？我们在美国学过这样的经济吗？写这个方案，我觉得实在丢人。这正是我来找您的本意呀。币制改革说白了，就是军事管制经济，这谁也拦不住。南京方面最关心的是上海，齐藏兄啊，你能不能给北平和天津多争取一点美国人的援助啊？多争取一些物资配给。毕竟这文化精英多处是在北平，学生闹事最厉害的也是在北平。七五事件你知道，南京政府下不了台，就用新的一派打压老的一派，打不动，让我的儿子孟敖来打我，我算个什么呀？无非就是个一等分行的经理罢了。我倒了，换个人来北平分行会更乱。吃亏的还是北平天津的民众。10点有一班飞南京的飞机，我这个方案本想今天送财政部，算了，咱们干脆不送了。你既然来了，就在这儿耽误一天，帮我一起修修改改这个方案。哼哼，好好好好好。哎，你那个儿子孟敖我见了几次，还深谈了一次。我知道你这个父亲不好当，一有机会
我帮你开导开导他。今天呢，咱不谈这个，就好好的改这个方案。好，太好了。好，小玉，小玉，行长，校长是在叫校玉吗？对，叫校玉上来。那就不要叫校玉了，叫梁经纶上来。我告诉他，这个方案今天不送了。小妈，我去了。这个是组织的决定，不给你派任何任务，也不能让你更深的理解什么是共产主义。原因只有一个，让国民党不怀疑你。你们怎么知道我当时会同意加入？因为这是你追求的理想，因为你爱中国。国民党里就没有爱中国的？有，但更多的人只是为了荣身飞家。你知道国民党救不了中国，所以你们派了崔叔一个这样既清贫又忠厚的人来发展我。共产党都清贫，你说的忠厚也没有错，更准确的评价，钟石同志在我党内属于毛主席说的那种纯粹的人，高尚的人。我爸昨晚去崔叔家，提起他的时候，我爸怎么说？和你的看法一样，忠厚。我这是昨夜，当他听到钟石被害的死讯后，多少次在跟我念叨，遗憾，遗憾他是共产党。你把遗憾什么已经无关紧要了。想不想知道你崔叔的遗憾？从来没有见过周恩来，我当时就知道崔叔为什么说自己不是共产党。知道自己死后，你会向那些人讨要说法，否认了跟组织这层关系。你和你崔叔之间剩下的，只是纯粹的感情关系。你对那些人不依不饶，才像你的为人。从你崔叔发展你那天，直到他牺牲。他一直在履行保护你的责任。既然崔叔这样用自己的命来保护我，为什么组织还要派孝玉这样一个什么都不懂的女孩来和我接头？她背后为什么还有个学莲？他到底什么身份？那个梁经纶又是什么身份？谢谢。Morning， 苏菲。Oh， morning。清华的曾教授来了，说是跟你约好的，他在楼上等你。谢谢。曾教授，等久了。梁先生辛苦了，请坐吧。建锋同志的行动计划，
今天给你交个实底，希望你有心理准备。我在听。梁经纶，第一重身份是燕大教授，第二重身份是我党在北平地下党学委的地下党员，可这都不是他的真实身份。他是国民党铁血救国会的核心成员。肖宇知不知道他的真实身份？到目前为止，肖宇不知道他的真实身份。这么做是让何肖宇在感情上没有负担，还是让梁经纶不至于怀疑上他？崔叔都已经为我牺牲了，您为什么还躲在背后，让一个毫无经验的何肖宇来跟我接头？孟敖，我在党内的作用真的没有那么大，关键是重用你的这个人太重要了。请讲。他今年不过38岁，从同盟会元老到黄埔一期的人都称他为经国先生，他的部下一律称他为剑锋同志，在共产党内对他的看法也很复杂。这不光因为他是蒋介石长子的原因，这位剑锋同志15岁就经我党创始人之一的李大钊先生介绍去了苏联，在那里参加了共产国际12年的复杂斗争，1937年回国，又经历了11年国共两党的抗战和对立内战，对我党的性质和目标、政策和策略认识之深入，不是你能想象的。今年4月，他组建了铁血救国会，他已经认识到国民党政权面临崩溃的边缘，所以他提出了一手坚决反共，一手坚决反腐，一次革命两面作战。但是万万没有想到，他会突然亲自介入，大胆启用，用共产党的特别党员来反对国民党的贪腐。你率领飞行大队来到北平，不光是忠实同志和我万万没有预料到，上级组织也万万没有预料到，他的这种两面作战给党的组织出了一道很大的难题啊。告诉你个事实，希望你冷静。请讲。最早发现忠实同志是共产党的不是国民党铁血救国会，是你爹。是他向曾可察告发崔叔的。不是，期间太复杂，我不能一一跟你说明，但有一点是忠实同志必须牺牲的原因，就是铁血救国会必须切断你和忠实同志之间的单线联系，之后好让梁经纶以我党学委的身份派何肖宇监视你试探你。那下面组织决定让谁来跟我接头？现在轮到我了。那个梁金伦呢？还有那个什么学委，他们会不会继续让何肖宇来接触我，甚至是发展我？梁金伦派何肖宇接触我，只是试探和监视。据我们的分析，铁血救国会大胆启用，是看中了你对国民党贪腐的深恶痛绝，利用你跟你父亲矛盾的特殊关系，在北平分行逼迫那些反对币制改革的人就范，让你为他们即将推行的币制改革充当工具。要达到这个目的，他们必须切断你跟党组织的联系。当然了，他们还会去让何肖宇，甚至是让梁经纶亲自和你接触，试探你的政治态度，监视组织是否和你秘密接头。从今以后，组织上不会再布置何肖宇跟你接头了，
但有一点，你一定要记住，在跟萧玉接触时，不能丝毫流露出梁经纶的真实身份，否则何萧玉同志就有暴露的危险。方孟敖这一次是真正沉默了，以往或动若脱兔，或静若处子，可无论一言一行，无不真实，无不发自内心。而现在的沉默，意味着他今后可能要一反平生所为，不能再那样真实的活着。查账，替国防部调查组查账，真查还是假查？有的时候他们会让你真查，有的时候会让你假查。他们知道，我从来不干弄虚作假的事情。他们还知道你不懂经济，账面上的假你查不出，账面后的假你更查不出来。组织上的态度呢？希望我真查还是假查？组织上当然有态度。到一定的时候该怎么配合，我会配合你。孟敖，这就是组织上派我跟你接触的重要原因。据我们在南京的情报了解到，他们策划了一个行动方案，这个方案牵涉到你目前的查账。组织上希望通过你了解情况，进一步分析他们的下面目的和行动。几年了，这也算是组织上第一次给你布置任务吧。我知道的，告诉你就是，这不算什么任务。那就不当任务。他们这个行动方案是用一首古诗作为代号，你知不知道？知道，叫孔雀东南飞。行动的代号和具体执行人你知不知道？代号是焦仲卿和刘兰芝，曾可达昨天晚上告诉我的。焦仲卿就是我。刘兰芝呢？没告诉我。那你不要主动向曾可达打听。焦仲卿的任务是什么？恢复北平青年航空大队的飞行编制，成立特别飞行大队，配合新发行的币制改革，为北平运输紧急物资。我能不能问一下，我要不要为他们的什么币制改革运输紧急物资？给我一天时间，等我请示了上级，明确答复。哪个上级？我希望这个上级是周副主席。让你们去查账。是是。上里，我们继续查账吧。现在看来，建锋同志的用人之道，我以前理解的是太浅了。他那一个诚字，足可以直追曾文正公，也只有这样，才足以跟中共争取人心。昨晚我向方孟敖传达建锋同志的思想，效果就很好。方孟敖曾经是不是共产党，已无关紧要。他现在就是焦仲卿。那刘兰芝跟焦仲卿是什么关系？两个人在一起怎么工作？我想听听建锋同志的直接指示。建锋同志当然有明确指示，但昨晚通话，建锋同志让我先向你转达他对你的评价。坐吧。都是同志，我们心里有那份尊敬就可以了。要充分理解梁经纶同志工作的艰巨和重要，他对一次革命两面作战所担负的重任
所做出的贡献是任何人无法替代。我对他的评价是八个字：财大心细，明善沉深。长期受困于建锋同志秘密组织成员和中共北平学委地下党员两重身份之间，信仰和理想已经虚无缥缈，最大的缠绕是到头来两边都猜疑他，最后的结果是谁对他都不信任。现在听到这八个字的评价，梁经纶心中真正感动了。来的时候，建锋同志让我给你带一句话。建锋同志说，如果我们党内有100个梁经纶同志这样的人才，国民革命成功有望。可眼下的时局，就算有10000个梁经纶也起不到什么作用。为了这八个字的评价，我向建锋同志请教。建锋同志说，你不只是一个优秀的经济学家，你还精通国文，知道初鼎。前四个字是曾国藩在向朝廷推荐李鸿章时的评语，后四个字是朱熹对儒家修身所做的最高评价。经纶同志，请坐下。就请可达同志转告建锋同志，对于他的信任我十分感激。既然这次任务的代号是孔雀东南飞，那结果自然是刘兰芝举身赴清池，焦仲卿自挂东南枝了。只要有补于勘乱救国大局于万一，经纶愿死而后已。恰恰相反，建锋同志用这个行动代号，是决心不再让历史的悲剧重演。他受命于危难之际，总统要在全国前方战场和共产党展开决战，后方整顿经济的重任都委托给建锋同志。孔雀东南飞，重大部署中的关键行动，从平津撕开口子，打击贪腐，整肃经济，震慑他们在上海和南京那些腐化的上层，为在上海及五大城市推行币制改革扫清阻碍。举身赴清池，自挂东南枝是他们，而不是我们。你和方孟敖的联手尤为重要，方式仍然不变，通过何孝玉与他接触，但任务的性质调整，再也不要提你那个共产党学委的背景，也不要再去发展方孟敖加入共产党，当然更不能暴露你在我们组织内的真实身份。哼，孝玉这孩子真是不错呀，像他妈，难得的好孩子。哎，哎，打了半天了，歇歇，歇会儿。嗯，好，那打几句闲话。英文翻译的中国古词。麻烦你，好啊，看知不知道他的出处，啊，骑上马，追赶少年的时光，追到今天，一切都变了模样。春风吹绿了原野，吹白了我们的呼吸，我们还能干什么呢？把10000个字的理想送给庄园主。让他去种自己的树吧。
这个好像是辛弃疾的《鹧鸪天》吧？对，原词。有客慨然谈功名，因追念少年时事细作，这是序文。嗯，对。追往事，叹今无，春风不染，白髭须，却将万字平戎策，换得东家种树书。哼，你偷换了概念。这最后一句明明说的是换一本东家种树的书，就把它改成了让东家自己种树了。我上去看看。别去了。孟敖来了，他是来找我的。我下去吧。来，自己种的果子总得自己吃啊。你坐，让他上来。方案要紧，不能让他来烦你。方案有什么要紧？我喜欢他烦。你坐，坐下。小妈在这里，我爸也在这里。你爸的车就在门口，你应该看见的。我看见了。我能进去吗？如果是代表什么国防部调查组，能不能改天再来？我们家有客人。我就代表我自己。干嘛弄得这么紧张兮兮的？大哥，快进来吧。好。不要上楼吵我爸，他身体不好，也不喜欢你。壮岁旌旗拥万夫，锦钗突骑渡江出，是那首诗的开头两句。烟兵夜绰萤葫芦，汉剑朝飞金仆姑。当今的辛弃疾要来抓张安国了。好啊，那我就要靠你替我挡箭喽。你不是张安国，我更不是禁军，等他上来再说。你们听见了吗？何伯伯好像背的是辛弃疾的词。小妈，你古文好，告诉我们，何伯伯背的是哪首词？我没听见，我真的没听见。小的时候，家里逼着我背辛弃疾，后来全忘了，只记住了几句。哪几句？背出来听听。少年不识愁滋味，爱上层楼。爱上层楼，下面那一句我记不得了，只记得好像是什么为赋新诗。是为赋新词？没有问你。是为赋新诗强说愁，别人都是错的，你都是对的，满意了吧？满意了就请出去吧。今后再要调查什么，请不要再到我家来了。好，我出去。送送我总应该吧。
好，我出去。送送我总应该吧。你到底要干什么？跟我出去，有话要问你。假装不愿意，跟我走就是了。这个逆子！你干什么去了？要找我就找我。要查账就查账，不能让他把肖玉给牵进去。你追得上他那个车吗？你不明白，我那个儿子是跟着美国兵混着长大的，真要做了对不起肖玉的事儿，你我何以自处啊？什么何以自处啊？这什么意思？怎么讲？哎呀，你不知道啊！哎，你不知道你儿子，我还知道我女儿。你坐下，坐下，坐下。什么事情都喜欢搞得那么复杂，晚辈的事、青年的事，不要去管，不要去管。喂，啊，行长，姑父从家里来的电话。行长，你听我说，稽查大队的两个长官正在这里查账，很多话我跟他们说不明白。孟敖要是在你那里，让他立刻赶过来。行长，这样不行啊，怎么能让孟敖把肖玉也牵连进来呢？肖玉是学联的人，再闹出学潮来就无法收拾了，行长。赶紧派你的车叫上何校长出去找。你怎么也得把肖玉给找回来呀，行长。谢谢。长官，再过去几十公里就是共军的部队了，很危险，请长官返回。我就是去视察前沿阵地的，把栏杆打开。请问长官，这位小姐？中央日报的，要报道前方战事。长官，能不能等我五分钟？可以，五分钟之后，不管你的那个什么上面同意还是不同意，我都要过去。是。干净的可以喝，也可以擦把脸。我小时候抽着烟。长官，请放行。徐天英昨夜去抓马汉山，自己的秘书反被抓了，铩羽回来。便向南京党通局郭局长诉苦，却反被骂了一顿。
接着他便骂退了所有来报公事或来讨好的人，打开卫生间里的水龙头冲到天亮，就坐在椅子上睡着，只想睡到这个党国倒台为止。区长，局长，出去。局长，出去。陈总司令说，要是再不接他的电话，就改组北平警察局。你去给他回话，北平警察局早就解散了。陈总司令要是骂我，我拿什么理由回他？就说北平已经由国防部预备干部局全面接管了。他陈总司令要是有事儿，可以找曾可达去，或者干脆叫那个方某来当这个局长。局长，陈总司令说那个方猛敖开着军车出了西南防线，往共军方向去了。他打电话就是和您商量到底怎么抓他。你马上去回话，就说我昨天晚上安眠药吃多了，是你把我推醒的，我正在用冷水浇头，请他马上把电话打过来。是。是西南方向，现在已过外城防线。是。过了卢沟桥再往前就是涿州防线了。是。与共军的交着地带。对。还有很远距离。是，我也不相信方木敖去那里和共产党接什么头。是，我担心的是他车上那个何孝玉，他的身后是不是有共产党学委的背景，需不需要我通知涿州防线我们的人堵住他们，进行秘密调查，然后。是，我不插手这件事情的处理，建锋同志。这就给可达同志去电话。是，给曾督察去电话，就说陈继承在追问，由他处理，随时向您汇报。国防部的吉普到你们那儿没有？已经放行了。谁让你们放行的？有没有司令部？记性可诛啊！北平警察局吗？请你们方副局长接电话。我是国防部调查组的，方副局长不在，立刻联系，找到方副局长，马上通知我。算了，十分钟后我再打过来。喂，方副局长吗？哎，您好，请您稍等，替您找到了，您过来接一下吧。谢谢了，谢谢。孟伟啊，谁啊？是我，谷迪。哦，谷迪，
刚才是你大哥稽查队的长官帮我打的电话，他们在这查账呢。查账？对。他们凭什么查账？你听我说，孟伟啊，是这么回事，让他们等着，我马上过来。你别过来，别挂电话，孟伟。谢谢啊。你们自己向局长亲自报告吧。是，不要紧张，慢慢说。是，局座。开始是国防部调查组找方副局长，后来是北平分行找方副局长，我们已经联系上了，方副局长正在城外指挥那些埋饿死的人呢，这会儿估计已经跟北平分行通上话了。国防部调查组呢？他们说过十分钟之后打来，还有两分钟。单局长，你觉得该怎样给他们回话？什么国防部调查组？局长，您就是国防部调查组的人，有电话不打给您，打给我们值班室。越权指挥嘛，以后再有什么电话就说不在，明白吗？是。还是你亲自作证吧。你那块手表不错，注意时间。是，局座。准备接电话吧。你他娘的是来逛窑子的，值班还带块贵表。站了，站了。手表、怀表、打计时器都给我收起来。找谁？国防部？这他妈哪是国防部？打错了！狗日的，还真他娘的坏啊！什么人都没见过。小军，你也累了，要不你也去休息会儿。不去休息会儿吧？休息休息。又想打牌了是不是？谁给你们的权利来查我的家？啊！谁给你们权利来查我的家？孟伟，查账呢。你别插言。你们队长呢？方副局长，配合查账是行长的吩咐，你赶紧去找你大哥。应该是行长来的电话。请问调查组，我们能接电话吗？北平分行，有话请跟谢将领说。方副局长吗？我是曾可达。曾可达？你有父亲吗？有母亲吗？有没有兄弟姐妹？先回答我这几个问题，再说下面的话。好，我回答你。我有父亲，也有母亲，他们都在老家赣南，没有在政府谋职，他们不识字，都是农民，家里种着十几亩地。我还有一个大哥，分了家，也种着十几亩地。我每个月把自己一半的薪水寄给父母，贴补家用。方副局长，我们可以继续下面的话题了吗？
可以谈了。说吧，方副局长，到北平分行查账，不是个人行为，更不是针对哪一个人。这一点，从上一次建锋同志送给方行长那一套范大生先生的茶具，就足表心知。今天我找你，是因为你大哥开着车带着何小姐去了西南军事防线。你大哥的性格我们都了解，谁都拦不住他，但这很危险，因为在往前就是共军的防线，本该我自己去。但我考虑，为了尊重你大哥，也尊重方行长和你，麻烦你开车跑一趟，沿着金石公路把你大哥找回来。请问，你刚才是我大哥去了哪个方向？找我大哥是我该做的事，不必客气。我大哥怎么带着孝玉，开着车出了城，还出了西南防线，去了涿州方向？那太危险了。你们稽查大队能不能派几辆车呀？分头去找你们队长。你就是查账也得等他来呀。不用他们去找。你们队长不在，查什么账啊？今后来这里查账，除非你们队长本人。走吧。是是。大哥到底怎么回事啊？是不是跟崔叔的事有关？不要猜想了，先将你大哥和孝玉追回来再说吧。曾可达还跟你说什么了？说，北平警备总司令部通知沿路放行，让我以警备司令部侦缉处的名义去追回来，这不摆明的是想让我大哥往共党那边走，栽赃他是共产党吗？那你就赶紧去追吧。见了你大哥，什么都不要说，让他先把小玉送回家，马上到这儿来，我在这儿等他。一是会配合他，把明天配给粮从天津运来，接下来再配合他查账。知道了。小嫂，我是裴东。行长在楼上，我这就去喊他。不用叫行长，你转告他就行。孟伟亲自去找孟敖和孝玉了。请行长还有何校长放心吧。我这就去告诉他们。还有，我马上要去催天津的粮食了，大约两个小时左右吧，我就回来。好的。顺便问一声，孟兰在你身边吗？啊，他刚出去，去找梁先生了。姑父，姑父，我在听。要不我告诉何校长，让他通知梁先生回来，把木兰也叫回来。不用了，不用了。告诉行长，不要再怄气了。随时和孟伟联系。我挂了，小嫂。怎么会这样？您亲自跟他接头，方孟敖同志怎么就会突然离开，还带着何孝玉越过了西南防线？是我工作有问题，我忽略了他突然知道我是忠实同志的上级后，反感会如此强烈。崔忠实同志的牺牲，毕竟我有责任。
组织上现在没有叫我们讨论崔忠实牺牲的责任，谢老。中央给华北城公布，还有我们北平下了死命令，6点前必须上报孔雀东南飞的详细行动计划。这个时候，只有方孟敖知道这个行动的内容，他就跑了，还拉着何少玉，他到底要干什么？问题可能是我将梁金伦铁血救国会的真实身份告诉了他，却忽略了他因此担心何孝玉的安全。他突然将何孝玉同志带出去，应该就是这个原因。情况比想象的更严重了。如果方孟敖把梁金伦的身份告诉何孝玉，那我们以后的工作就完全处于被动。要是方孟敖真的把何孝玉送到解放区，后果更不堪设想。只有等方孟伟将他们追回来了，接下来的工作我会想办法弥补。方孟伟能追上他们吗？万一追不上，陈锡成、徐铁英那帮人再捉住结合部抓住他们怎么办？铁血救国会还要利用方孟敖执行他们的孔雀东南飞计划。曾可达现在应该通过蒋经国向国民党防区的中央军打招呼了，应该能够拦住他们。真是敌我不分了。老刘同志，这是中央的部署，我们不要妄下结论。我建议立刻上报刘云同志，上报中央。这地方不错。会游泳吗？你带我到这儿来就来游泳？你就说会不会吧。会，但我不游。我要是逼你下水呢？你不会。我会。最后一次见到崔叔的时候是在后海，他告诉我他不会游水，但我还是把他逼到水里去了。1946年9月10日，农历8月15，中秋节，崔忠实在杭州笕桥航校发展锋矛，加入中国共产党。1948年8月1日，在北平后海，崔忠实告诉方茂敖，他自己从来就不是什么共产党，因此方茂敖也从来就不是什么中国共产党。现在知道我为什么要逼他下水了吧？你有表吗？没有。我的表那天晚上送崔叔，啊，这你数下脉搏，正常人脉搏是每分钟70下，你按70下算，帮我记下时间。你到底要干什么呀？在昆明的时候，我和美国飞虎队打赌，下水憋气，他们最厉害的，可以憋2分10秒，我可以憋2分半，一水175下，如果175下之后我还没上来，我就找崔叔去。这个坏人！
报告。怎么了？刘云同志到华野司令部去开会了。我提议，谢培东同志立刻坐北平分行的车沿京石公路去找，找到方宝以后马上传达上级的指示，叫他去见曾克达，弄清楚孔雀东南飞的详细行动计划。我可以去找，能不能找到不说啊，就算是找到了，我个人建议不要让方某直接向曾可达打探孔雀东南飞的详细情况。中央的指示不执行了？敌共部门有原则，我请求向中央解释。解释什么？我们发展的党员不听党的指挥了？任何特别党员都有特别任务，在中央命令执行特别任务之前，任何人不许向特别党员派遣任何任务。方茂就是周副主席指示发展的特别党员，国民党的铁血救国会现正不择手段地利用他，他的任何言行都将影响到中央的大局。你现在让他直接向曾可达打探情报，立刻会引起曾可达的怀疑，后果不堪设想。看见了，看见了。那瓶酒为什么不送给崔忠实同志？他让我留着，等新中国成立那天再打开，一起喝。好好留着，等到那一天，我们一起拿着那瓶酒去崔叔坟上敬他。我们是谁？除了我和你之外还有谁？我现在只能告诉你，就是我和你。谢培东同志呢？他算不算？我不是强调困难，请岳印同志电告中央时说明一下，方孟敖是我和崔忠实同志奉命发展的特别党员，中央有明确指示，不能让他参加组织生活，不能让他看党的文件，不给他派任何任务，他今天的任何行为请组织予以理解，保留他特别党员的身份。原因很明确，前方战场我们整天挨国民党飞机的轰炸，前不久国民党飞机轰炸富平时
炸弹就落在了主席的门口。我们比任何时候都需要像方孟敖这样的特别党员，我们需要空军。雪老，我现在就去青瓷发报，请求华北重工部急送刘云同志，再由他将情况上报给中央。恋人关系，这也是组织的决定。我自己的要求。你怎么可以对组织提这样的要求？崔叔以前是代表我家里跟我联系的，你呢？你用什么身份跟我联系？我上回就跟你说了，我代表学联。学联不能跟我联系。你们那个梁经纶教授有问题。什么问题？小资产阶级狂热。对不起，这是你谢叔叔跟我说的。他经常利用学委的身份做过激行动，包括让你来争取我。你上次不愿意跟我接头就是这个原因。个人原因，你想听吗？你说吧。我喜欢你。北平地下党派自己跟方孟敖单线联系，学联也派自己争取方孟敖的稽查大队。这一切都源于无可替代的青梅竹马，还有两家特殊的关系。现在面对这个狼藉竹马来的方孟敖，何孝玉还没有看见翱翔在新中国上空的飞机，却已经尝到了青梅的味道。不要，从今天起我们只能经常在一起了。我不光会去找梁教授谈，我还会去找何伯伯谈。我都没有答应你，你凭什么去跟他们谈？你会答应的。看到车里那瓶酒了吗？如果崔叔说的那天真的能到来的话，我会在那瓶酒后面加一行字：祝孟敖和萧玉白头到老，崔中士。你把衣服换一下吧，找咱们人来了。你以后说话能不能正经一些？你自己看，西北方向一辆吉普车。是孟伟的车。有指示啊？中央的还是华北重工部的？都坐下吧，听传达。由我做口头传达。北平有些同志提出，让执行特别任务的特别党员
向国民党某核心部门进行情报工作，这就是一种极其严重的错误行为。为此，我们提出严厉的批评。谢老，中央的指示与您有关，请您认真的听取传达。对于谢培东同志坚持统战工作和情报工作不能交叉，反对方孟敖进行情报工作，周副主席给予了充分的肯定。原定于6点以前让我们上报的情况，中央已经从南京方面全部搞清楚了。孔雀东南飞指的就是国民党币制改革在北平的行动代号，焦仲卿就是方孟敖同志，刘兰芝就是梁经纶。在去燕京大学的路上，去找梁经纶了。是不是那栋楼？你要干什么？梁经纶是不是在那里？大哥，送何小姐回家吧。你停这干嘛？孟伟，我是在帮你。是男子汉的话，到那里边去，把木兰带出来。亚旭，你就去。本来那个梁经纶爱的是夏玉，又不是木兰。可以进来吗？大哥，大哥。梁先生，这是我大哥，梁先生知道是我大哥。木兰同学在我这里借书，方大队长，请进来吧。梁先生有大学问，你和孝玉要多向梁先生学习。是大哥。梁先生可能不知道，我那个当行长的父亲，从小最溺爱我的两个妹妹。813的时候，我最小的妹妹在上海遇难。我父亲更疼爱木兰。木兰如果任性的话，还请梁先生多教育。好孩子谁都喜欢，在学生里面，我也有些偏爱木兰。
严先生可能不知道，我那个当行长的父亲从小最溺爱我的两个妹妹了。813的时候，我最小的妹妹在上海遇难，我父亲更疼爱木兰。木兰如果任性的话，还请梁先生多教育。好孩子谁都喜欢，在学生里面我也有些偏爱木兰。梁先生不只喜欢木兰吧？我把何孝玉也带过来了。哦，怎么没有一起上来呢？在楼下看书呢。木兰，我和梁先生有话要讲，你下去找孝玉，他等你呢。去吧，正好跟他谈一谈关于学联明天领粮食的事情。大哥，我去了。木兰，记得小的时候你摔倒了，大哥怎么说的？想起来没有？想起来了，万里赴戎机，关山度若飞。梁先生可能还有很多事情不知道。我们家里从小把木兰当作花木兰，可能是跟他说的多了，他自己也相信了。才几岁啊，就跟我讲，长大以后要跟我投兵打仗。木兰同学在学校里也是有名的运动健将，打篮球摔了跤也不肯丢球。你下去吧，孝玉在下面等你呢。嗯。不用关门。那需不需要开灯啊？我视力很好。住口！我让你不要再说了，你没有听见吗？你现在是在外文书店打电话吗？这个没有，不会的。可达同志放心，何秀玉和谢木兰就在外文书店一楼，我们也不敢进去。现在是找了一处安全电话向您报告，因此耽误了十几分钟。什么？何小玉和谢木兰在一楼，方梦敖怎么进的外文书店？不是还有方梦伟吗？是，开始是方梦敖和方梦伟两辆车来的，在燕大东门外200米就停下。方梦伟好像跟方梦敖发生了争执，生气走了。接着方梦敖突然进了外文书店，何小玉也跟着跑进了外文书店。现在方梦敖和梁静伦就在楼上，何小玉和谢木兰在楼下，我们也不能进去。楼上说什么也不知道，楼下说什么也听不清。报告完毕，可达同志。孔雀东南飞，五里一徘徊。为什么要挑这两个人呢？对不起，可达同志，请您把刚才的指示再说一遍，我没有听清楚。厅长，我现在说的，你要传达到每一个人。所有人守在门外，有任何情况只许报告，没有我的命令谁都不许进外文书店，听清楚没有？听清楚了，快到同志。王副官在加电台接通2号专线。是。林，我先走了，这儿交给您了。好的。欧巴。拜。怎么一点声音都没有？
方大队长是不是有事情找您？能否坦诚相告？一部二十四史，该如何说起？对不起，我平时不这么讲话的，这是我刚学的。我理解，历史嘛，谁也不能忘记。是啊，忘记历史，就意味着背叛吧。你也知道这句名言？知道，列宁说的嘛。他的书你都看过了？读过列宁的书，很好奇吗？一直留这些书吗？我是在飞虎队的时候看的，陈纳德就是这些书，列宁的、马克思的、毛泽东的都有。我当时也很好奇，我就问他，开飞机需要看这些书吗？陈纳德回答得很实在，他说这些书不光影响了世界的历史，而且正在影响中国的历史，应该看。那你都看了？空军委员会有道严令，陈纳德可以看，美军飞行员可以看，国军飞行员绝对不允许看。比如说刚才列宁说的那句话，就是陈纳德告诉我的。梁先生这些书应该都看过吧？在国内，在美国，我学的都是经济学，马克思的《资本论》是必须选修的，还有苏联的计划经济也必须比较选读。这些我就不懂了。梁先生应该知道我今天为什么来找你吧？为什么？何小雨，我叫他，请你帮忙雪莲的事情。那不是我们的事儿。我向小雨求婚。也是何先生的学生，所以我今天来呢，想特意听听你的意见。这你倒是有点为难我了。我想想，通了，不用记了，直接发报。是。加急，绝密，建锋同志，肖仲卿。于下午六时返抵北平，突然私见刘兰芝，动机不明，详情未知，叛计指示，未臻北平，可达击沉。完毕，收到回电，立刻报我。是。钟在哪儿？门口。梁先生到底是怎么想的？能不能告诉我？我到现在还是不明白，方大队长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那行，那换个方式问你，愿意就回答我。咱俩说话小声点，不要让他们听见。
请说。梁先生，我想请问你，你跟萧雨除了师生关系之外，有没有恋人关系？方大队长都已经向何小雨求婚了，还有必要问这个问题吗？当然有必要了。你们如果有恋人关系的话，那我向他求婚就太不道义了，尤其在何副校长那儿。那你觉得我们之间有没有这层关系呢？我看没有。请说下去。你们如果有恋人关系的话，你就不会让小雨去发展我帮什么学联了。第一，这么做对他很危险；第二，这么做对你很不利，因为他有可能会爱上我，我有可能会爱上他。方大队长的这种分析我还真没想过，请说下去。还有说下去的必要吗？我再说一句，你会回答我吗？没有什么不好回答的。好，那我问你啊，你是不是共产党？长官，二号来电了。报告都不会了吗？长官，二号来电说马上给您电话。我们上去吧。你害怕什么？没害怕什么。问你他们刚才说了什么，你一个字也不愿回答，现在又不愿上去见他们，到底什么事你要这样回避我？回避你什么了？我们能进去吗？不能。梁先生，我们能进去吗？听方大队长的。什么意思？如果你们有重要的事谈，就不要让我们在下面等，叫我们等着又不告诉我们原因，我们成什么人了？我们俩很快谈完了，再下去看半个小时书吧。小玉，听话吧，啊！听什么话？谁听谁的话？听我的，当然也听梁先生的。方大队长，我们似乎不应该把他们卷进来。梁先生似乎应该回答我刚才的问题了。你一定想知道我是不是共产党？我不能说是，也不能说不是。真要知道，你可以去问一个人。那这个人我是认识呢，还是不认识呢？认识。谁？王普成。
军统北平站那个站长？是。我是不是共产党？他在西山监狱审过我。抽支烟不介意吗？请抽。是陈继承的电话。是，建锋同志，我先接陈继承的电话，再向您报告。王普生还没来得及审你呢，我就已经把你救出来了。那我能不能也问一句，方大队长，你当时都不知道我是不是共产党，为什么要救我？很简单，何副校长想救你，李副总统也在过问这件事情。哦，接另外一个重要的电话，请陈副总司令批评完之后直接指示。我现在可以去找何副校长谈吗？现在还不行，我那个父亲还在那儿。我在梁先生这儿看会儿书，不介意吧？方大队长应该知道，北平市政府和民调会都发了通告，明天要在这里给北平各大院校的师生，还有东北的学生补发配给粮。学联的同学都在燕大的图书馆等我。方大队长，不是也要回去做一些准备吗？国民党的话你也听啊，粮食还在天津呢。哦，放心吧，什么时候从天津发粮，我会第一时间得到消息。你不是希望我帮助你们学联吗？难道就不想知道最准确的消息？好。上次方孟敖把梁军人带走，事后我们有详细报告，陈副总司令应该知道，国防部保密局有指示，牵涉到何其仓，牵涉到司徒烈登大使，这个人我们不能随便抓。是，我知道明天要大面积的发放配给粮，如果梁军人真的煽动学生对抗政府，有证据我们会抓人，可是陈副总司令要我们现在去抓人，牵涉到方大队长也在那里，我得向南京方面请示。什么国防部预备干部局？陈副总司令怎么能把我们保密局北平站往经国先生身上扯？如果是猜测，那请陈副总司令以后不要再猜测，我们垂直受国防部保密局领导，这种猜测不利于我们工作。好，是。汇报过后，是抓人还是监控，我再向您报告。Thank you.
请接剑锋同志。剑锋同志久等了，果然不出您所料，陈继承让我们现在就去抓人。是，是去抓梁金伦。还有，他刚才问我是不是直接听命于国防部预备干部局。是，我也觉得像是中统方面，应该是徐铁英透露出去的，他们早就沆瀣一气了。是，我现在听剑锋同志指示。是，我不问原因，也不需要再向陈继承回复。下面我把行动指示复述一遍，立刻派人密切监视外文书店，让中正学社的人进去，把何孝玉和谢木兰请出来，掩护曾可达同志进去。是，绝不能让任何人看到。行动一组吗？你现在的位置是不是在燕大东门？有任务，盯清楚了。王普珍这是在搪塞你。陈总司令，我们党通局的情报绝对无误。王普珍就是铁血救国会的人。您真是太厚道了。保密局的毛人凤就是总统的一条狗，凡是牵扯到金国先生，他马上就装聋作哑。我们这样做，他不是对着金国先生来的，我们是对着共产党。陈总司令，上一回方毛擅自从西山监狱带走梁经纶，这一回呢，他先是带着何孝玉出了西南防线，回来以后又马上去见梁经纶。国防部稽查大队跟一个有重大共党嫌疑的人如此密切，为总统负责，为金国先生负责，你也应该马上向总统报告。哎呀，这种时候了，怎么还能指望曾可达呀？为了讨好那个何其仓，让司徒雷登能够说话，让美国同意他们推行币制改革，梁经纶就是共产党，他们也不会抓的。只要总统同意，王普珍他不抓人，我们就可以抓人。我现在就向一号专线打电话，可我一个人说话不够。你那边还能配合做些什么？敲打方不停。什么一手反腐？方不停和他背后的两大家族，不能总是让我们在前面挡着吧？我现在就给方不停打电话，我要让他明白，为了救他儿子，他要立刻想办法，让宋家、孔家都要到总统那里去说说话。好，嗯，你现在就打给他。嗯，我立刻就打。小伙，我们是学生，
不抽烟。曾督察马上到了。请问您是？国防部预备干部局统一行动。别问了，我们的任务是在外面监控。你们现在利用你们学联的身份，立刻将里面的何孝玉和谢木兰请走。曾督察到的时候，不能让任何人看见。小李同学，刚收到学联的指示，叫你们两个先离开。那你应该先上去跟梁先生汇报。梁先生和方大队长在一起，外面又都是军统，方大队长知道了一定会引起重视，你们在这里便会被卷进去，因此学联指示叫你们先离开。我们在这里就是谈明天给各校师生发粮的事儿，有什么说不清楚的？小李同学，请你听学联的安排，立刻带谢木兰同学离开。梁先生就在楼上，你让我们听哪个学联的安排？你会把军统的人引起来。何小玉同学，请你立刻阻止谢木兰同学，赶快离开。那你就让军统人进来啊，正好趁我大哥在，跟他们做斗争。木兰，你不是一直追求要加入学联吗？我已经加入了，梁先生今天批准的。因为双重身份，梁经纶时刻要面对北平地下党学委的考验，还要不时受到来自铁血救国会内部的猜疑。好在每一次自己都挺过来了，唯有这一次，面对这个方孟敖，他不知道如何应对。此时听到楼下中正学社的学生在叫何孝玉、谢木兰离开，他一时也分不清是北平地下党学委的行动，还是铁血救国会的指示。湘玉同学，请你先送木兰同学回去。欧阳同学，杨先生，请你找几个学联的同学用自行车送他们，路上出现情况立刻回来报信，方大队长在楼上。好，叫几个同学找几辆自行车。好的。同样的最新指示，来，都遵命。孔雀东南飞指示国民党推行币制改革在平津地区的行动，为了获得美国的援助，他们接下来会在国统区五大城市推行币制改革，发行金元券。为了力挺新发行的金元券，他们将调集大量的粮食和物资调往五大城市，平抑物价。在这些粮食和物资的调运途中，我军各部队以及党的地下组织均不得熙攘，一律放行。我想问一下，为什么要配合他们？为了五大城市的人民。在平津地区，我党隐蔽在国民党各部门之人员，凡参与币制改革调运物资者要给予积极配合，望你们立刻贯彻该指示精神，传达到每位有关同志。刘云同志指出，在平津
任务最艰巨，处境最困难的就是谢培东同志。天津方面运粮的火车已经发出，3个小时以后你代表北平分行前去接收，你亲自押运送到稽查大队的军营。见到方孟敖同志后，先了解他和梁经纶见面的详细情况，难点在于如何让他明确党的指示，以后按照党的指示行动，又不让铁血救国会发现他和我们建立了联系。这一点中央和华北成功部授权，由谢老自己把握，完全单线联系。请组织放心，我知道怎么做。行，您再稍等一下。国民党在这个时候出台这种政策，也挽救不了民心向北，还会加剧他们的内部斗争。上级分析，他们的这种内部斗争很快会涉及到我们地下党的同志以及外围的进步学生。当务之急，我们要将一部分人秘密地转移到解放军。这个任务由老刘同志具体负责。你离开这里以后，要立刻找到严春明同志，让他今晚就走。其他的同志最近几天分批安排。刘云同志特别指示学委，让他们想办法由梁经纶提出将谢木兰同学转移。我明白，我感谢组织。谢老，运粮食的火车3个小时以后才到，您先回北平分行，方步亭这个时候也应该在等着您。关于如何控制方孟敖同志接下来的行动，他肯定急着要和您商量。继续找。打敬春园徐老板电话，问谢乡里是不是和徐老板在一起，现在去了哪里。大儿子今天带何孝玉出西南防线的反常举动，已让方步亭心乱如麻，而小儿子找到了大哥和何孝玉，竟不告诉自己，更让他心灰意冷。方孟敖又去见了梁经纶，竟然是徐铁英打电话才知道，并叫自己回来，说是做了工作，已让方孟维回家。亲疏匹隔，内外交工，唯一可以商量的谢培东偏也不在。他只能等，把所有的下人都赶回了房间，把所有的灯都关了，等。二少爷，张叔。哦，二少爷，怎么不开灯啊？是老爷不让开。
有件事想问你，你要是愿意就告诉我，你大哥木兰萧玉都在梁先生那儿。这个时候大家心情都不好，你爸在楼上等你，你也看见了，灯也不让开。我也想问你一件事情。当初你是怎么爱上我爹的？以后找时间慢慢告诉你，好吗？不好叫就不用叫了。不用开灯。在哪里找到你大哥的？卢沟桥往西，永定河边。他跟笑玉都谈了什么？告诉你了吗？他说要娶何小姐，那他为什么不直接去找你何伯伯，却去见梁经纶？你可以去问他自己。我承认，我不是一个好父亲，也不是一个好丈夫，但在这个时候，我还是父亲。国民党一直怀疑你大哥是共产党，却还是在利用他。还有那个梁经纶是不是共产党，我总觉得这个人早晚会把你大哥给害了。孟伟，崔忠实的死你是亲眼见到的，不能再看着你大哥和崔副主任一样的下场。等你姑爹回来吧，你们现在也只信任他。是欧阳同学吗？请问是谁？主任还会怕客人吗？开门吧。